子哦，下雨了。Hello， 阿友。哎，谢谢，不要推倒栏杆哦。来，左边的朋友，好好好好。左边朋友。留给你好不好？留给你就好。谢谢，来 ，Give me five， 嘿，耶耶哈。小心，不要压到前面哈。我先走了。同学，真的下雨了呢，赶快穿雨衣。好，现在时间是给大家穿雨衣。那我来说一些话。这首歌叫做《街角的祝福》，然后这是第三张创作专辑里面的其中一首创作。然后在去年的时候，我就问了，我自己说，如果现在以同样的一个心境来看这件事情，比如说在街上遇到我的男朋友的话，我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？也就因为这样，我写了一首新歌。同学，有新歌啊！因为大家太忙，大家在穿雨衣，太忙了。好，穿好雨衣叫我哈，穿好了再叫我哈。没关系，先穿，因为我想新歌还是大家要专心听一下，要不然唱完大家都还没穿好就不记得了。都有雨衣哈，赶快穿雨衣，没雨衣的去找一下。好了哈 ，OK， 这首歌呢就叫做《明天以后》，有听到吗？送给大家这首新歌《明天以后》。还有手推荧光棒吗？好辛苦哦。
还不如低着头从我背后经过，别叫我转身以后，我不想知道你牵谁的手，不要管我过得好不好，就请你也祝福我，你的回眸已不能安慰我，换你微笑是我不敢示弱。谢谢你们。还可以吗？希望大家会记得这首新歌哦。还是大家会不会觉得有点神经质啊？一下轻一下快，是时候在摇摆，我们不怕风雨，是时候在摇摆。不知道你最近到底有没有心里偷偷藏着某个人，却不敢对他说，一直到了很久，苏拿到想在他面前失踪。不知道你最近到底有没有每晚都为某个人做同一个梦，他到底有没有很多漂亮的女朋友，很难懂我败在天生就被动，醒来时我看着自己镜子里落单的自己，头发短那么不着头绪，什么问题刷呀刷的没有力气，失去重心要怎么不晕，怎么过怎么安抚情绪，怎么说也算了，放过了